我家女儿面容姣好，身材火辣，以后能不能从事主播行业啊？看到这个想法，你是不是觉得有点不可思议？毕竟三只羊旗下的默默至今可还杳无音讯呢，这不是往火坑里跳吗？但是转眼一看，辛巴旗下的蛋蛋却在冉冉升起，成为了一个粉丝过亿、日销千万的新宠接班人。那问题来了，直播行业真是那种学历不用高、拼搏就能美好的21世纪第一简陋行业吗？那中专毕业颇有姿色的小美们，在花季年龄要是踏上了抖快的风口，到底更有可能会像蛋蛋一样成为新晋顶流，还是会像三只羊旗下的默默一样，成了一个被遗忘的炮灰呢？不刷短视频的朋友啊，可能还不知道谁是蛋蛋。就在上周，在辛巴大战三只羊被封号以后，他的大徒弟蛋蛋很快占领了一波媒体头条。这个大家都没见过的95后女主播，一年卖货的流水就达到了80个亿，是继小杨哥和辛巴之后，在单个平台第一个粉丝过亿的女主播。那自然也就成为了薇娅消失1000多天、李子柒断更3年以后，女主播行当里的新的震撼了。但问题是，蛋蛋真能成为第二个薇娅吗？答案大概率是 no。咱翻开蛋蛋成名史啊，里面写满2个字儿，那就是辛巴。早在2019年，蛋蛋和辛巴在签约的时候，在淘宝已经开了8年服装店的蛋蛋，就已经拥有了小100万的粉丝了。据说啊，2个人刚一见面就一见如故。辛巴呢觉得蛋蛋能成事儿，而蛋蛋也甘愿拜辛巴为师。在第一次开播的时候，就是因为辛巴的到来和助阵，让蛋蛋的头次露脸就拿下了100万的涨粉和2700万的成交额，而这可是他曾经在淘宝店1年都达不到的天文数字。那也正是在辛巴大哥的亲情喊话下，辛巴粉丝们才在狮羊大战的尾声为蛋蛋贡献了大量的粉丝额，成功把蛋蛋推上了粉丝过亿女主播的名号。这个氛围啊，大家可以自行感受一下。我的顶破亿之路，我并不孤独，因为我的身后就是我师傅辛巴亲自带出来的队伍。这次我们将全力以赴，不会丢了行业的脸。较真的朋友可能还会问啊，但是人辛巴确实是签约了10几个大主播啊，而且除了这些级别高、资源好的师徒制主播，八家娱乐可还招募了大量的新主播，其中年轻形象好的柜姐、空姐、销售员都不在少数。怎么就人家蛋蛋能从人海战术当中脱颖而出呢？还不是因为人家蛋蛋能力好吗？或许有吧，但更为关键的症结还是就像辛巴所说的，我给了其他徒弟同样的资源，但是只有蛋蛋传承了我这种无畏的精神。那换句话说啊，徒弟们可能都有能力和美貌，但只有蛋蛋最听话。在拜师1周年的专场直播里，只比蛋蛋大7岁的辛巴丢下一张毯子，而蛋蛋也是毫不犹豫，直接下跪磕头表忠心，直言道：“谢谢爹给我的一切。”而受死大礼的辛巴呢，也欣然表示，以后谁也别想欺负我姑娘。大家可能觉得这戏码有点拙劣啊，但偏偏啊，家人们就吃这一套。而且啊，大网红直播间化身乡村大舞台的闹剧，其实早就已经不鲜见了。小杨哥和默默的20嫂关系还没搞清楚，辛巴和车瑞雪的夫妻瓜又来了。在快手平台，甚至还衍生出了6大家族，辛巴有818家族扛大旗，打山道衍生出了散打家族，张二嫂有嫂家军，排排旗虽然被封了，但是网络上依然残存着716家族大军。家族的兄弟们都拜服辛巴大哥的江湖气，而更多的观众也在一声声的家人们里面激情的下单了。说白了，这一晚上上亿的销售额，与其说是在卖货，不如说是给线上的赛博闹剧掏了一个门票钱。说到这儿，你可能也知道为啥辛巴能放心的把蛋蛋推出来了。毕竟在这套家族式的叙事模式下，主播们更像是被批量测试的商品，一没有货盘资源，二没法实现自身价值，建立起自身的 IP。蛋蛋们在前线叫卖的再卖力，观众们反而在感叹辛巴大哥遇人有术啊。那正如辛巴所说的，蛋蛋是他最满意的作品。咱把这句话翻译一下，蛋蛋是被操纵在台前的牵线木偶，说换就能换。于是啊，咱们在开头提到的那讽刺一幕就出现了。风平浪静的时候，女主播们成了大哥们的流量密码，冲锋陷阵去收割家人们；而大哥们一旦落难了，女主播们反而成了顶包的第一波炮灰。毕竟啊，就算粉丝过亿，那也依然是家族里的打工人啊。想像董宇辉和李子柒一样寻求独立，女主播们门儿都没有。那你怎么看待蛋蛋成为粉丝过亿的女主播呢？欢迎在评论区里面告诉我们。这里是虎嗅的，并非胡扯，点赞、收藏、加关注，并是你关心的商业财经辣评。